大家午安，昌鸿台风最新的动向，中午这个时候呢，它的中心位置其实已经来到了石垣岛北方的一个位置，距离台北东北东方大约还有370公里。从目前看来呢，它的7级风半径已经有280公里，暴风圈距离整个台湾的北部海岸不到100公里了。而卫星云图上来看的话，昌鸿台风它的环流结构呢比昨天还要丰沛。我们现在呢看起来它在卫星云图上的强度还是在中台上线，不过呢，其实它进入到了琉球群岛之后呢，台湾北部海面呢这个区域已经不适合它继续发展了，因此呢，它要在接近台湾之前变成强台的可能性现在是大幅降低。不过呢，我们现在呢在东部的外海以及东北部的海面上都已经出现了巨浪的等级的一个大浪的状况。另外呢，在陆上风力的情况呢，西半部地区受到了环流风场灌进台湾海峡的影响，因此呢，在梧栖、台南以及新屋跟淡水都已经有7到9级的强阵风。那接下来昌鸿今天晚间到明天清晨会通过台湾北部的海面，明天上午的时候呢，暴风圈开始接触到了大陆的海岸线了。那这个时候呢，路径就会开始往北边来偏转。对我们来说呢，就是西北台的威胁减少，也不会引进西南气流进来。不过呢，今天下半天中部以北还是受到比较大的威胁，提醒中部以北跟东北部的朋友，今天还是要严加防范。那接下来今天各地的天气预测，我们现在提供给您。今天北部地区呢，台风还是外围环流灌进来，因此要注意阵风从下午开始增强。晚间呢，中部地区的降雨强度也会开始增加，尤其呢山区要注意安全。往南走，同样在山区降雨会比较明显，要注意行车安全。另外，东半部地区呢，现在宜兰已经进入到了背风面，所以风雨感受开始减弱喽。到了外岛地区，澎湖、金门、马祖呢，其实阵风都增强，一定要注意风雨的状况。接下来带您看到未来1周的天气预测。